光天化日之下，撑一把大伞，鬼门关了，你为什么还没走？不要再讲这种东西。你什么排场啊？什么时候排？你要注意一下。孟哲是你的学长哎，没开始。没，正可谓远山含笑，清水绿波映小桥啊。你刚刚讲的全部，我们只能确定桥是哪一个字，剩下的都不确定。就是讲，哎，我真的有点惭愧，我身为台北人，身为住在北投的人，我居然第一次到竹子湖这个附近来，而且听说这边是海域，海域花开的时候，我在干嘛？我最多只有到阳明山花钟那边赏完花钟，我就走了。你一个人吗 ？I don't care。听我说，哎，怎样？今天不是你一个人，今天是怎么样？你知道吗？今天是下班去吃饭。我知道，当然知道了。是，而且今天这个我约的这位对象，可以说是亚洲之星，也可以说是国际的巨星啊，享誉国际。今天他来，这就是相得益彰，真乃是浑然天成啊！你就不要。今天呢，这位亚洲巨星，对不对？对，选了这个餐厅，一定有他的用意。一定有。但我不禁想要问你几个假设的问题。我来问他为什么不选敦化南路？真的，我只是有这个好奇。你跟超越我了，超越了。我本来是要问你说，如果今天是温妮约在这边，你会怎么样的？温妮约在这边，请帮我消音。好了，跟你说，先来玩一个不得了的，我来玩一个 sad。我现在说，然后你就看到一个方向，然后我们就咔，然后接他一个超帅的镜头登场。哎，这个谁可以？好吧，来，这 OK， 这 OK。哎，你看到没有？你看到没？哎，哈，来了吗 ？Yes, sir. It's really nice to meet you. 台哥好，台哥好。Yes, yes. Yeah. 以豪才来我们节目登场五秒，对不对？他就比平常又更帅了30%。我跟你讲，因为你真的太龟了，他怎么能获得一个提升？初次见面，初次见面，刚刚正在问他一个小小的问题。是，其实敦化南路那边，不好意思，为什么要跑这么远？是不是？对不起，这是什么？远山含笑，清水绿波映小桥啊！可是为什么你会？对这里情有独钟，难道是这家餐厅？我常来，有什么过人之处吗？因为现在这是秋凉时节，是正是吃蟹的好时机。啊、真的吗？正所谓不要施压，不要暗示。这个单元的主旨呢，就是我们想要了解以豪真的会去的店，他吃什么。今天哪怕只是一碗猪油拌饭，那为何不在敦化？那里有很多家猪油拌饭，不要再扯了啦。这样子，我跟你讲，我看我们不如就漫步移动去餐厅吧，好不好 ？Check it out. Yes, this way. Go.今天这一家的这个是到底是我推荐还是以豪推荐？不，请问一下，怎么样会变成是你推荐？哎，不是，因为有的时候他难得回来啊，他现在是全世界跑，韩国、日本红惨了，这对不对？我跟你讲啊，以豪偶尔回台湾，他都一定会来光顾的一家他的私房口袋的餐厅的名单。以豪其实以偶像来讲，应该平常的饮食都比较注意，比较不敢吃太油的东西。像我，我就是吃的不油。北京烤鸭上来的时候，我就是要闻一闻，好了，端下去吧。就不吃吗？像我就是吃的不油。那我可以帮您看一看你、這個。哎，不，我跟你讲，先这样子。以豪规定是这样，你点你喜欢吃的东西，然后分量帮我们顾到，大家可以吃就好了。你不要受他影响。
其实我跟你讲啊，有些时候啊，哎呀，槟榔花这个就是内行了，是不是？槟榔花凉拌也好吃，凉拌，对不对？凉拌是吧？主要就是凉拌。凉拌的吗？凉拌的。不要管它是不是凉拌。不是凉拌也没关系，哎。要吃什么啊？其实有些时候，你看我们在练身体嘛。是。其实这个白斩的土鸡，你觉得对不对？这一定是也很重要，一定是要的。半只差不多了嘛，我们两个人啊。不要吃。然后是在帮你点菜，是不是？这边我还是会 hold 住，我会 hold 住。然后你敢吃苦瓜吗？我敢吃苦瓜。你敢吃苦瓜？你敢吃咸蛋跟苦瓜一起炒？哦，那也很好吃。好吃吧？那好吃。哎呦，我问他敢不敢吃。高丽菜，先高丽菜。啊，高丽菜好吃。对，我跟你讲，在高山上面一定要吃一个高山高丽菜嘛。这是咸蛋南瓜啊。是咸蛋南瓜吗？不是苦瓜。再往上看一点呢，往上1、2、3、4。原来真的有。来个汤好了。来个汤，山药汤的，山药汤。山药好呀。还是要养胃，养胃。应该够了吧？应该够了吗？哦 ，sorry， 银丝卷很好吃。银丝卷可以沾那个什么的那个炼乳。炼乳好，可以可以可以。肥很甜。可以。要运动。其实有些时候你会喜欢吃，现在很多山猪肉都是饲养的了，你会想吃山猪肉吗？比较不会。也比较不吃，比较不会。比较不会。先这样好，先这样。好，先这样。还有一只斑鸠。哎，我看一下这个。啊，是。哇，这菜单都很漂亮。像比方说，你平常有没有什么忌口的？比方说，有人不吃牛，有人不吃羊。我不吃有刺的鱼，太多小刺的那种。那个我也不吃。所以你会想吃，比方说鸵鸟肉，它是你知道？不敢。你想吃啊 ？No， 我怎么会想吃？你敢吃田鸡吗？不敢。啊，不敢。对。你会想吃？你。会有点机会，第一次见面，但是我电视吧，啊，跟我常看电视吧，不是吗？就觉得，但是没有，那当然了，电视上当然是看过，但是我是知道你真的是亚洲偶像，没有，继续加油。而且你自己自学日文、韩文。韩文有老师，然后日文是因为之前有一些日本的朋友，我也是这样。对，然后在台北啊，就一直这样多说，就后来他们待久了，他们中文越来越好了，所以我们就再也不用日文说话了。对，有些时候我也是日本朋友，因为很多，然后他们会讲中文，我就觉得说，我们应该礼貌的，要用日文来回答，其实这是一种语言，也是一种礼貌。哎呀，高山的高丽菜，看到没？高丽菜来了。哎呀，这个好啊，槟榔花。哎呀，槟榔花，谢谢。いただきます。あ、おいしい。谢谢。我们没有点呢，有点吗？招待。哎呀，老板娘帮你热情加点，等一下倒出来。我想问一下，像比如说，要不要？我有。韩国料理啊，跟日本料理，どちらの方が好きですか？你这样问不好回答了。你说韩国料理里面，你特别喜欢哪些？对啊，日本喜欢吃生鱼片。哦，鸡肉。嗯。招待这么多，你没有招待什么，先跟我们讲。我有几个菜先退掉。哇塞，我们好像都没有点，然后那菜都一直来。对，我现在有点懵了，现在该怎么办？哎呦，我操！我这看这个菜，我真的受不了了。对啊，我就很喜欢他们吃他们的鸡。哇！怎么样？你要怎么样？有什么改好吃。他的鸡很强。对，鸡很好吃。你是不是那种比方说你第一次到这家店，你觉得不错，你就永远都是吃这家店的那种？对，你是不是这样？嗯。哎，我也是。因为我喜欢一个安全感。对，我就不太会换。我也不太会换。吃就是一种感情嘛，吃是一种感情的连接嘛。好像跟以豪走到一个共同。对啊，很好。我想你猜猜看，以豪是什么？猜中的话送你跟以豪鸡尾酒。哎呦，我觉得他比较有自信，然后王者风范。王者风范。Lion King。哎呦，你是真的自己猜的吗？当然猜了。真的猜了吗？真的猜了。当然真的猜了。季节限定金针花。哦。你刚刚是只有点两样吗？现在不知道怎么办。来了。六盘，以豪跟你说不用担心，你们两个就尝尝，因为我们旁边有他们50个工作人员，只需要30秒就吃完了，麻烦大家了。我最喜欢吃这些，对，他的饭后甜点也都很好吃，真的。那个槟榔花还好吗？赞赞。沙茶羊肉。
我刚正在想这个，你就哎，老板知道哪个箱子？因为这个，哎呀，哎，不过真的，他今天选这个餐厅，我觉得这很特别，他有设计。没有，因为我真的在城市里吃饭反而会不自在，就会觉得有压力吧。因为我觉得这边是完全你可以放松的啊，而且你吃完你可以走一走啊，我就喜欢在山里面走来走去，觉得哇很放松这样。哎，我真的是每一户家摆摆满了，对啊，好吃好吃，哎呦，谢谢。姐姐，我们你这个，我们今天不是来结婚的。哎呀，你这个讲的简直是这个。哎呀，你这个，你以后不要在那边暗示了。你们如果有波士顿龙虾线等啊，不是。哎呦，我要尝一尝它这个山竹的哇塞，一定又 Q 又嫩。在你尝出的时候，我先吃鸡。哦。没。白哥为什么不喜欢吃香菜？这问题问的很好。哎呀，你吃香菜吗？吃啊。很香啊。行吧。终于有一个人敢发出正义之声了，大家掌声鼓励。觉得香菜就是提味 ，no， 它放进一个菜里面，那个菜整个都挂掉。没有，全部觉得哇，生活。Oh my goodness， I cannot talk with you, man。不像你吃那个冰淇淋春卷，花生粉，然后再加香菜，哇！凤仔，你过来，你不是说你不吃香菜？凤仔，你今天讲实话，你到底吃不吃香菜？你吃不吃？雷拉，你不是说你不吃香菜？杨，你不是你不是不吃香菜？怎么可能？又发生什么事了？泉水如雨。老板娘，我这个连我连刚刚连讲都没讲，我心里只是这样想了一下。他的危险是说卡路里快到临界。没有没有，这没有卡路里，这是很低的。以豪会不会平常也就是说常常约朋友，比方说吃饭呐 ，hang out together 会不会这样？蛮少的，蛮常就在家里吃，然后偶尔上山吃，这样都自己一个人，或跟家人啊，或跟朋友，哎，这里还真的蛮有情趣的哈、哦。我觉得吃完可以在阳明山绕一绕。然后这个好鲜的行程，今天分享给大家。会不会太鲜？其实我刚来真的有点，哎，怎么会不会选的太偏的地方？我本来担心说以后私下不好来就很可怜。我为了保护你，我决定今天把店家的名字就先删掉。啊，真的吗？对，不要让大家知道，免得到时候没有没有没有，然后老板说，嘿。哇，传这多，你名跟你们暗起来。你什么意思啊，你啊？没事没事没事，好吃大家一起吃。还没有疫情来的时候，其实在国外拍的比较多嘛，因为我看你在韩国好像有综艺节目。那时候我们大概拍了一个礼拜，然后就又去清迈、曼谷，然后尼泊尔。哦，你还去尼泊尔？只是没有想到会那么真实。就那时候原本说，哎，这等一下是我跟申基奇一起睡觉的房间哦。我想说，哦，在演戏哦。我说，哦，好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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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没有问题。然后就真的跟导演开完会之后说，你们可以回房间了。真的就住那边？对，我以为要住饭店啊，所以我什么都没准备，就是那洗面乳啊，什么洗澡乳啊，什么都没准备。所以第一天就只有冲一下澡。我觉得很屌，很刺激，很刺激。那个汤也好喝，要不要？来来来，趁热。这个有些时候假日哈，带着一家老小来这边，舒舒服服嘛。因为我对花比较没有兴趣，我不会想说什么去采什么海芋，我采那个干嘛？我觉得李豪是啊，五妹。我再吃一块他的鸡胸肉，这鸡啊，半只鸡我最起码吃了四分之一，不止，连二分之一都我吃。哎呦，这个鸡胸肉，哎呦，你不能再这样。老板娘，你不行这样子啊！这个是你鞋扣的差别。哦，他说可以可以，那就可以那就可以。那是我觉得他的最爱，我没办法，对不对？哎，我第一次吃到这种鸡哈，它鸡胸肉真的是不柴，不柴。有一种鸡，它是鸡胸肉软，但是是糊糊，你知道吗？对，糊糊。它不是，它是有嚼劲的。那糊糊的吃起来有时候会怕怕的。嗯嗯。其实偶像，你会不会觉得还是有一些偶像的压力或者是包袱？你自己觉得有吗？我觉得好像会变得生活圈越来越比较小一点点，但是你是可以接受的。我觉得就要学习去接受它，或者找到方法去调节。我问一个我觉得很有意思，
又碰到如果说有配音的问题，嗯，同组演员，比方说他全部都讲韩文，嗯，你是说中文，嗯，对戏的时候你怎么去抓那个 timing？ 我觉得那个好难啊。上次去日本有演金田一，是，你怎么抓？那时候完全硬背日文，然后就感觉，因为我也听不懂他到底在讲什么，但是我那时候有翻译本 ，OK， 所以我看得懂他说什么。好屌！我突然想到，以前我有一个先辈，他以前就是跟港星在对戏。但大家三好本领啊，请观谁中崇不过，就类似这样子的话，那他又要哭，那他讲的是粤语，他也听不懂，那他后来就干脆就不背台词了，他就问这导演几个字，九个字，哭不哭？哭，第几个字要哭呢？第七八个吧。啊，他就讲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，后配啊，天才、啊，天才。然后港星就说。导演在乱讲了吗？然后他说：“你不是乱讲吗？我们都互相乱讲喽。”我就觉得怎么可以炉火纯青成这样，厉害。不过我以前是有够烂的了，我是把台词贴在人家身上。所以我觉得演戏真的好难。有时候我发现，反而不要去想，你先不要去想好难，你就先把它看过，你先不要丢任何的赛进去，因为有时候你一丢那个赛进去之后，完了，穷了。你先说好难哦，我这要注意哦，这超难。然后你演到这里的时候，对你的那个好难哦，就会这样掉下来，好难。然后你就会把自己困在那个地方，然后你反而就挂掉了。所以我现在看到就是，哦好，就是先看过去就好，你先不要告诉自己任何的东西。OK， 那如果这是延伸问题哦，如果你遇到同场演员，经验老道，词很快，随时能改，而且他一来就把你的剧本改了，你怎么办？那能怎么办？赶快背，或是跟多请那个前辈帮我蕊一下，看能不能再走多走几次戏。那如果那个前辈改完脚本之后，请前辈帮我多蕊一下，你过去那个前辈在玩开心水族箱，他也不帮你蕊，你就更紧张了。怪一下，没有这种事情。我也很不想追加一下，刚刚那个话题的那个前辈啊，他可能2021拍了一部电影。他都问你说，那一号都不会很热情的邀请你来演这部电影，你会答应那个邀约吗？会一直被改剧吗？会，一定的。看一下这张，这是第一张，对，人生第一张，是不是？个人 EP 是。虽然是初见面，但是呢，从很多上面也看到他的一些报道，这个在他乡打拼啊，真的不简单。然后今天的成就一点一点的累积起来。希望看到你更多的作品，谢谢。希望多多支持以豪，好不好？谢谢以豪，谢谢。我们就说定了，好，我们一起来拍一部电影。不要私下那边说定，看看他们四个。哎，他们四个相视而笑，然后这，把我的皮箱拿来，让他们看一下多少钱，把他们拖下去。啊，好了，就这样。谢谢以豪，谢谢台哥。You， 谢谢台哥，要支持他，支持以豪啊，这单饭 OK 的。下班去吃饭 ，check it out， yes， 拜拜，拜。Oh.